泰国有一个主张要修改冒犯君主罪议员，因为伫咧网络刊2篇文章，互法院依照违反冒犯君主等等的罪名判刑6档。目前，这个议员是以50万高保等咧上诉，若是否定罪就会入关。由党内人陪来到法院，26岁泰国前政党的国会议员拉恰诺，因为主张修改冒犯君主罪，互法院判6年有期徒刑，可能会失去议员的资格。 ก็เนื่องจากว่าวันนี้เป็นวันแรกของการเปิดสมัยประชุมสภาเนาะก็เลยยื่นเลื่อนไปเพราะว่าวันนี้จริงๆคือมีประชุมสภาค่ะแต่ว่าศาลก็ไม่อนุญาตให้เลื่อนเราก็มาฟังคำพิพากษา 拉恰诺之前伫咧家己的推特口座发一条甲新冠疫情相关的推文，内容被认为涉嫌冒犯君主。另外，伊还阁转发一条关于18世纪法国铁下家狄德罗的反君主言论。 这2条推文，互法院认为违反泰国刑法112条冒犯君主罪，该判3年，并且指控拉恰诺违反电脑犯罪法，2项罪名加起来该判6年。 เราก็คิดว่าถ้าเป็นไปตามข้อต่อสู้ของเราก็น่าจะมีโอกาสที่จะชนะคดีนี้นะคะ 依照泰国的法律，冒犯君主上悬会当被监禁15年。 在过去几年来，政府严格审查各类反对王室的言论，间接正做打击言论自由的手段。自2020年开始，全国有上千个少年人上街头示威，要求国会修法。拉恰诺本来也是君主制捍卫者，要转向到改革镇压家己前政党。 根据泰国公司报道，刑事法院目前已经批准拉恰诺以50万泰铢交保，条件是伊必须避免做任何可能冒犯君主的活动。拉恰诺才伫咧等待上诉，虽然暂时未失去国会议员的资格，不过若是被定罪，永远有可能被免职。公司新闻牛眼编辑。